无知是你们的致命伤。神主灵，怎么能给你如此大的能量？如果不能帮神王夺回，那就统统毁灭！赶快把江东城找回！姐夫，姐夫，你怎么了？姐夫，我这就送你去医院。女儿，秦汉这个废物已经没救了，他注定就是个植物人了。你可要当断则断，小心他耽误你一辈子。你说的对吗？我今天就要跟他离婚，这就对了嘛。跟他离完婚以后，他跟我们家就没有半毛钱关系。妈，你怎么能在这个时候让我姐和姐夫离婚呢？姐，你跟我姐夫结婚这1年来，你连床都不让他上，可是他还是辛勤工作，还给你洗衣做饭，把你照顾得无微不至的，你怎么能跟他离婚呢？我怎么就不能跟他离婚？如今啊，我跟鼎盛集团合作非常愉快，身价暴涨了几10个亿。他就是一个送外卖的，我不跟他离婚，让他当我一辈子。不是的，我亲眼看到了，是姐夫给鼎盛集团打电话，洽谈和你们公司的业务。你能成功，都是姐夫在背后默默支持你。你胡说什么呀？夏志晴，我警告你啊！你再帮这个废物说话，再往他脸上贴金，我饶不了你！就是，死开！行了，这样这个废物他就净身出户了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扔出去！扔出去！你们不许碰我姐夫，别乱来！哎，到底是谁胡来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夏之晴，1年前这个秦汉中烧垂死的时候，是你把他捡回来的吧？现在这么护着他，该不会你们2个早就有一腿了吧？我没有，你们不要血口喷人。原来当年救我的人是知情，我被夏之梦给骗了。夏之晴，你别不知好歹，你要再这样的话，你跟他一起滚！万种不疑的隐性体质，有了你，我将成为刀国第1位骗人强者。你得什么得干活？大夏境内邪灵进行。是你。妹妹，来，给你介绍一下，你的姐夫秦汉。什么？你这是什么表情啊？要跟街抢男人啊？我没有，妹妹，你放心好了，姐姐跟姐夫一定会幸福的。来，叫一声。姐夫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放弃汉哥。哎，行啊行啊，给我一起滚！夏家以后没有你这样的人。拿过来！这车是我们家梦梦买的，你不配开。你现在已经不是我们夏家的女儿，你不是对她有情有义吗？她有3轮车，骑走呗。
妈，天要下雨了，我们回去。走吧。汉哥，你没事吧？我一定带你回家。汉哥，你别担心，我一定会治好你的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放弃你。之前你2次救我性命，等我醒来，我一定要让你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神主突然失踪，此事非同小可。传令下去，悬赏10亿，全力寻找神主下落，掘地3尺也要把他找到，保护好他的安全。是。汉哥，我去上班了，你别怕，我一定多赚钱治好你。今天的工钱到了啊，都过来领工资。卖点力气啊，好好干，好好干啊！哎呦喂，小夏，我知道你需要钱给你那植物人男友治病，待会儿陪我喝2杯，我给你涨工资，怎么样？不好意思，我不喝酒，我还要回去照顾我男朋友。啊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如果不伺候好我，我让你不能在这干，懂吗？我是缺钱，但我只要清清白白的钱。哎，小贱人，哼！老板娘，我的腰子好了没有？马上客款啊，稍等2分钟。赶紧赶紧，味道不错。哎，美女，哥哥喝一杯，哥哥给你100块。老子请你喝酒，你还敢不给面子？不知好歹的贱人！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是新来的。找的什么人？你的生意要不要做了？今天你们这桌算我的，好不好？少喝好，你们这桌算我的。消消气，消消气。来，大哥，消消气，消消气。小贱坯子，不就是让你喝杯酒吗？装什么清高啊？是他骚扰我。咋的？你是相亲的呀？我俩真会死啊！行了行了行了，你这尊大佛呀，我请不起啊！来来来，这些钱拿着去，赶紧给我滚！陪咱们喝点酒，给他几百块不好吗？对不对？非要去地上捡钱。怎么这么久才送上来？想饿死老子吗？抱歉，实在抱歉，先生，电梯坏了，我走楼梯上来的。哎呦，长得还挺漂亮，要不加个微信啊？有时间来哥哥身上爬一爬。先生，祝您用餐愉快。夏之强，你这个月已经收到第18次投诉和差评了，仗着自己有几分姿色，就到处发浪，影响我们公司的声誉了。你要死啊！站长，我没……闭嘴！拿着你这个月的工资，赶紧给我滚！汉哥，我被快递站辞退了，这已经是这个月第3次被辞退了。虽然受了很多委屈，吃了很多苦，但我都不害怕。我最怕的就是你醒不过来。你不许笑话我，我一定会让你好起来的。这些年你辛苦了，等我很快就会好起来。妈，姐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当然是有好事找你呀。什么？
我们准备给你介绍一个老公。老公？对方啊是江东的大族，楚家大少爷楚启明。这楚家不仅身家过100亿，而且呢还跟刚刚入住神王殿的镇西王楚无极是亲戚。你今晚就赶紧嫁过去享福吧。那对方那么好，你怎么不嫁？你胡说什么呢你？那个楚启明，他有严重的家暴倾向，听说3年娶了10个老婆，每一个都没活过2个月。你让你姐嫁过去，你要害死他呀？那你们算了，你们走吧，我还要学针灸。夏之晴，你必须嫁给楚启明。凭什么？哼，凭什么？就凭啊，我能救得了秦汉。我已经打听过了，秦汉呀，最多活不了半年的时间。如果得不到有效的治疗，连植物人的状态也维持不了多久。不过呢，我在国外已经联系好了一家医院，有100%的可能可以治好他。真的。当然是真的，不过前提条件是你必须嫁给楚少。如果你想让秦汉一直当植物人，也可以拒绝我们这个提议。好，我答应你们。你们先去门口等我，我要坚决跟汉国道别。你，就给你3分钟啊！知己，你不要去！汉哥，为了你，哪怕是上刀山下火海，我也无怨无悔。希望你醒了之后忘了我，平安过完这一生。这个就当做最后的念想，看见他，我就会想起你。你最好不要骗我，否则我跟你拼命！赶紧走吧，别让楚少等着急了。知情，知情，不要去！3年前，重伤未愈的我，遭遇楚无极手下风花雪月4大杀手，不光是技术天资病，如今总算是向死而生，实力更上一层楼。知情2次救我，这3年更是受尽对我不义气。可笑的是，我却相信了夏之梦这个毒妇，入赘夏家，铸造成为一流豪门。我真是太蠢了。知情，这次定不负你。楚无极如今真是胆大包天，他竟敢！护法，王权剑好像显灵了。胡说八道些什么呢？王权剑乃我神王殿3大至宝之一，只有神主大人才能操控，怎么可能无缘无故显灵？真的，你自己看。天色已响，王权剑动，他一定是感受到了神主大人。所有人听令，随王权剑寻神主大人。是。如今神王殿群龙无首，楚无极无法服众，只怕很快就危急了吧？我龙族作为大夏最强战力机构，一定要维护好。乾坤变色，真龙现世，神主临凡，我就知道神主那种强者不可能陨落。传我军令，龙族成员出发江东，寻找神主。是。只要找到神主，神王殿就不会内乱，天下就太平了。这是神主临现世的迹象，传我命令，所有人除镇守之外，都给我去找，夺神主令者封王。是。哎，这里已经被我们家少爷包下来了，你苏所长快走！知情在哪？在里面。
欢迎大家来到楚少和夏之晴小姐的婚礼现场。现在，让我们有请新娘。你这个贱人，哭丧着一张脸给谁看？给我笑！打死我吧，笑不出来。夏之晴，如果你今天让我们楚少不愉快的话，我现在就立刻派人把秦汉给弄死。你们敢动汉哥一下，我就死给你们看！你舍得让秦汉那个植物人陪你一起死吗？你简直就是魔鬼！对啊，我这个魔鬼今天吃定你了。夏之晴，我问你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夏之晴，不想让秦汉死，就给我好好想清楚回答。这辈子我们有缘无分，希望老天公让我下辈子能有机会嫁给你。愿意。很好，那下边的人还有谁反对夏之晴跟我结合？哎呀，楚少，瞧你说的什么话？咱们家夏之晴能嫁给您，那是8辈子修来的福气，咱们赞同都来不及，哪有人敢反对啊？来，鼓掌！要没人反对，我就要入洞房了啊！我反对这门亲事。秦汉，他怎么来了？他该不会是知道知晴今天要嫁人，受了刺激醒过来了吧？汉哥，你醒了。这段时间让你受苦了。不苦，一点都不苦。只要你能醒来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不会再让任何人欺负你，不会让你受半点委屈。够了，你才是他吃苦受委屈的根源。今天是他大喜的日子，你怎么活过来了？我这次来自然是要护他，我绝对不会允许你们把她嫁给一个吃人的恶魔。哼，恶魔？我们楚少那可是江东豪门楚家大少爷，如今更是跟鼎盛集团达成了100亿合作，那可是一代天骄。就是，咱们家知晴能嫁给楚少这样的人中龙凤，那是他几辈子修来的福气。我劝你赶紧滚啊，别耽误了我们知晴嫁入豪门享福。鼎盛集团是全球市值最高的企业，这赵少和赵总那更是身家10000亿的存在。楚少能跟赵总合作，简直是太厉害了。不仅如此，咱们楚少那可是神王殿神主的侄子，能跟我们楚少合作，同样是鼎盛集团跟赵总的荣幸。就是，你听明白了没有？还不赶紧给我滚！别耽误了我们家知晴成为江东第1豪门少奶奶。什么豪门少奶奶的身份，我根本就不在乎，我只在乎汉哥。区江东第1豪门，只要知晴想，我可以让他成为大夏第1豪门。秦汉，你这躺了3年，怕是把你脑袋躺傻了吧？豪门这2个字你会写吗？就是，他是怕知晴嫁出去了以后没有地方吃软饭了，所以呀，过来捣乱的。汉哥根本不是那样的人，而且是你们利用汉哥生病来威胁我，逼我嫁给楚启明的。现在汉哥好了，我只想跟他在一起。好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没有人能再分开咱们。夏之晴，你清醒点吧，我们大家都是为了你好啊。什么为了我好？你们逼我，想把我卖给楚启明，换取楚家的利益。秦汉，你要是但凡有点良知，不要影响他的良缘。喜欢汉哥是我自愿的，用不着你们来指点。汉哥，我们走。慢着，坏了我的好事儿，你就想这么一走了之？那你想怎么样？你不是说让夏之晴成为大夏第1豪门吗？你今天必须说到做到，要不然我就弄死你！什么豪门？我才不稀罕！汉哥就是我的全部财富，他就是我的天下第一。既然他们想看，我就好好让他们看看。他们眼中的豪门世家、财富地位，在我眼中根本不值一提。秦汉，天下财富共1担，鼎盛集团的赵总独占8斗，论天下豪门之贵，无人可出其右。你口口声声说可以给夏之晴第1豪门，
怎么，你想把鼎盛集团买下来送给他呀？对啊，我就是要把鼎盛集团送给知青。小子，赵总一句话能影响全球的经济走向，那是连我都招惹不起的存在。一个小角色，你还敢猖狂？既然你们不信，好，那我就让赵长河亲自过来，把鼎盛集团送给知青。赵长河，你过来见我！赵长河，滚过来见我！是谁这么大胆，敢对赵总不敬？是神主，他出现了。那我就让赵长河亲自过来，把鼎盛集团送给知青。快去准备鼎盛集团所有股份。另外，准备一份厚礼，给神主指定的那位夏之晴小姐送过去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快行动！是赵总。你去北车，我要沐浴更衣，以最好的精神面貌拜见神主。汉哥，刚才是地震了吗？没事。你说的没错，鼎盛集团赵总手握天下80%财富，号称财王，那可是财可通神般的存在。秦汉敢对他不敬，那可不就是天翻地覆吗？你放心，赵长河，听我的话，如同圣旨。哼，小子，赵总跟神王殿有着千丝万缕般的联系。上任神主死后，想命令他只有神主令。怎么？难道神主令在你身上？神主令暂时不在我身上。秦汉，你没有神主令，吓唬谁啊？出言不逊，想让我们都死啊！小子，没实力就别学人装。那你装了半天，你有什么实力？还逞口舌之力啊！行，那我就让你见识见识我们上流社会的底蕴和实力。来人，把我送给夏之晴的聘礼拿上来。我这第一份聘礼，限量版劳斯莱斯1辆，价值1660万。我这第二份聘礼，龙湾地景豪华别墅2号1套，价值1亿6660万。楚少出手果然是非同凡响。龙湾地景2号别墅，那是除了鼎盛集团赵总专属的龙湾龙王以外，整个江东最豪华的别墅了呀。我这第三份聘礼就比较俗气了，黄金1万两而已。现在黄金已经开始暴涨了，1两黄金价值3个亿呢。这最后一件礼物就比较特殊了，鼎盛集团10亿订单1份。10亿订单，这已经不能用金钱来衡量。要是得到这份订单，他的家族就会一飞冲天，成为江东一流家族。我的实力你看到了吧？你不说让他成为第1豪门吗？把你的礼物拿出来，让我们看看。就这点垃圾，还配在知情面前显摆？你居然敢摔坏楚少的东西，还不赶紧下跪认错！这世上还有无人能让我下跪？还敢这么嚣张！来人，把腿给我打断！3分钟了，知青，给你的聘礼应该已经到了。鼎盛集团礼到。哪位是夏之晴女士？汉哥，他们找我。当然是找你了，快去吧。我是夏之晴。奉鼎盛集团赵长河赵总之命，我等特意携重礼前来帮秦汉先生向您下聘。第一重聘礼，劳斯莱斯各款限量车型，总计99辆，价值16亿。第二重聘礼，龙湾地景龙王1栋，价值32亿。第三重聘礼，黄金10吨，价值60亿。60亿。第四重聘礼，鼎盛集团100%转让协议，价值10万亿。10万亿！100个出价加起来，
也没有10万亿资产啊！夏小姐，请您签收。我说过，我会把这天下半数的财富都给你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好了，现在啊，你已经是新晋财王了。哎呀，贤婿，我的好贤婿！够了，秦汉，你当我们是傻子耍的？还10吨黄金，我怎么连个黄金毛都没看见？是啊，根本也看不见黄金啊，都是你吹出来的吧？对呀，哼，差点被你这个狗东西给骗了。要不说你们一个个都是井底之蛙，10吨黄金，你家托盘装得下？知青，想要多少黄金，指个地方，我给你变出来。可以随便指吗？那是自然。哇，这难道就是点石成金？我的妈呀！这么大一座金山，太壮观了吧！我的金山！知青啊，这个玉貔貅以后呢，就放在你这里。想要多少黄金，只要心念一动，就能把它变出来。真的，这玉貔貅能变出黄金来？现在你应该明白了吧？跪下！卢启明，你的能力跟背景，在我面前根本不值一提。今天看在我跟知情重逢的份上，我饶你一条狗命。今天不想见血，不然你已经是个死人了。秦汉，你不要以为你玩的障眼法就可以蒙骗过关，我们是不会相信的。障眼法，骗局，它就是骗局。合同都在这儿，怎么可能是骗局？夏之晴，你的汉哥哥确实挺高，但是他不要以为找了点演员和道具，准备的很充分，就把我们当傻子。但是他忽略了一个根本的逻辑。什么逻辑啊？大家都知道，鼎盛集团的赵总股份只有30%，区区一个秦汉，怎么可能把100%的股份给夏之晴？他做不到，不代表我做不到。好呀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鼎盛集团易主这么大的事情，为什么赵总不亲自来现场呢？怎么了？说不出来了吧？就是骗子！各单位工作人员注意，鼎盛集团总裁赵长河先生马上就到，马上准备好迎接工作。快速去拜见神主！汉哥，你真把鼎盛的赵总叫来了？对啊，我怎么会骗你？不可能！我跟你在一起1年的时间，你有什么能力我不知道吗？你怎么可能凭一句话就把鼎盛集团送给夏之晴？你也知道你跟我在一起1年，这1年你有正眼看过我吗？你真正了解过我吗？哼，秦汉啊，我还真是佩服你的心理素质，你死到临头还能装逼呢。什么意思啊？这还看不明白吗？赵总肯定是因为有人在这儿打着鼎盛集团的名义招摇撞骗，所以特地赶来兴师问罪的。差一点就被秦汉骗到了。书生，你提醒的对，这个人他已经侮辱到了鼎盛集团的声誉，就是不可饶恕的死罪。完了，这下我们都被连累了，一个也跑不掉啊！事到如今，我们只能把这个狗东西抓起来，打断他的腿，负荆请罪了。赶紧抓起来！义军井底之蛙，朱启明，看在今日是我跟知行重逢的日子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现在马上给我姓氏！你还敢猖狂？
来人，把他给我杀了！鼎盛集团那边，我来摆平。我看谁敢动手！秦汉，看给人赵总气的，就等着被碎尸万段吧你！哎呀，赵总您好，我是江东楚家的楚启明。楚启明啊，对对对，上个月刚跟贵公司兑完100亿的合同，当时无缘见您一面。区区100亿的这种小事，不要浪费我的时间。走开！赵总，那边有个混账东西啊，打着鼎盛集团的名义到处招摇撞骗，简直罪不可恕。你在说谁？就他，秦汉那个狗东西，我哥要帮你捐个。再说八道，杀了你！主少，这个赵总好像被秦汉气得失去了理智，我们千万不要上前，免得一会儿烧山。我只恨不能亲手杀了他。赵总，今天的事情都是我一个人的主意，汉哥并不知情。如果你要怪罪的话，一切罪责由我一人承担。求你放汉哥一马。夏之晴，你要死也不要连累我们夏家。赵长河拜见神主。这什么情况？少总怎么会给秦汉下跪？难不成秦汉真的跟鼎盛集团有关系吗？这秦汉果然拥有将鼎盛集团送给知情的能力。长河接下来时，罪该万死，自断一臂，还请神主恕罪。你并没有来迟，如果你来早了，知情还看不清他家人的真面目。起来吧。谢神主。知情啊，这小汉到底是什么人啊？怎么赵总这么听他的话呀？我不清楚。哎呀，这都不重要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这个小汉啊是人间真龙，所以我才会把我2个女儿都送给他嘛。这说起来呀，真正慧眼识珠的还是我们家知情，要不是他早早就察觉到了小汉的与众不同，哎呀，也不会吃尽了苦头，还照顾了小汉3年。我照顾汉哥，不是因为他的身份地位有多强，纯粹就是因为我爱他。胡说！这个世界上怎么可能会有无缘无故的爱？闭嘴！这家小汉跟知情就是真爱。现在你已经错了，只有把小汉跟他绑在一块儿，才是对我们夏家最大的利益。现在我说让知情成为第一号，信不信？现在我说你楚启明乃至整个江东楚家，在我眼里就是一个蝼蚁，信还是不信？楚启明，听说你是江东第一豪门啊，翻手为云，覆手为雨，杀人取乐，无恶不作。赵长河在。传我命令，江东楚家为富不仁，倒行逆施，天理难容，直接封杀。遵命。我保证，今日之内，江东楚家便会破产，所有族人皆以乞讨为生。至于你们夏家，除了知情以外，没一个好人，狼心狗肺。哎呦，小汉，这个我们夏家，你就放过我们吧，我们不想做乞丐，我们知道错了，我们都知道错了。知情，你就帮帮忙，我们都是一家人。好一个一家人！你们逼着我跳火坑，逼着我去死的时候忘了吗？不管怎么说，血浓于水。知情，你帮我们向秦汉求求情啊！知情，这件事交给你来处理。汉哥，放过他们这一回。哎呀，知情，我就知道你是个好孩子，咱们都是一家人。不，我帮你们求情，已经还清了你们的养育之恩，道不同不相为谋，以后我们各不相欠。一，把股份转让协议书给我送过来。我送你妈！好大的胆子！
楚启明他连鼎盛集团的合同都敢撕，他肯定是知道自己全家要当乞丐了，受不了这个刺激，脑子气出问题了呗。哼，活该他气疯！要不是他，我这破天的富贵早就到嘴了。要不是他，我现在就已经是宇才王他妈妈了。你们这帮蠢货，被秦汉耍了都不自知，睁大你们的狗眼睛看清楚了，上面合同签的不是赵长河，是他秦汉。你们看，甲方就是秦汉，合同是假的。哎，不对呀，赵长河他在现场呀。合同都可以是假的，他赵长河就不能不是吗？对呀，鼎盛集团的赵总，他一向神秘，我们都没有见过他。秦汉他一定是知道这一点，糊弄我们。这叫当下黑呀！他肯定是觉得我们不会怀疑赵总的真假，毕竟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敢假冒鼎盛财王啊！秦汉，你真该死你！汉哥已经放过你们一马了，你们还要冥顽不灵吗？夏之奇，你更该死！你是不是一早就知道这合同上面签的是秦汉名字？你还陪着他一块演戏来骗我们！你个该死的东西！虎毒不食子，你这么说自己的亲生女儿，简直禽兽不如！我禽兽不如？亲生的，她才不是我的亲生女儿呢！她是他那个死鬼老爸从外面那个狐狸精那儿抱回来的小狐狸精。怪不得从小到大你对姐姐那么好，对我那么差。小时候对你不好，我还后悔你小时候我没把你放在马桶里淹死你。我今天我掐死你！看谁敢！动他，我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！龙泉剑暴动，天颜变色，看来是神主动怒了。快随我御剑飞行。是。天颜色变，这是神主震怒所引发的天象。这是哪个不长眼的废物，竟然胆敢惹怒神主！快传令下去，陆海空三县全部绕行，给我以最短的时间内赶赴江东，找到神主，否则神主一怒，天塌地陷，不是万里。快加速！另外，让江东第一豪门楚家，我要四方豪族8面强者举办8荒宴，为神主证明，彰显神威。是。1天之内出现2次天象异变，看来神主令真的现世了。张万豪，我还需要3天时间才能完全炼化8叶图，现在无暇分身，神主令已在江东显示，你去帮我把他夺回来。是，神王。秦汉，你气势很足啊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在这个世界上，装腔作势是没有用的。对，大伙别怕，咱们一起上，撕了这2个！给我住手！他抢我妻子，狐假虎威的羞辱我，必须由我来杀！老子从小到大都没受过这种气，今天就一点点的把他骨头敲碎，受死吧！不许碰我汉哥！就凭你这3脚猫的功夫，跟我动手？原本今日大喜的日子，我不想见血。既然你找死，就别怪我。无敌震下的江东，还有人敢在光天化日之下行凶，简直是岂有此理！吴镇守救我！吴镇守救我！吴镇守救我！吴镇守，他是个什么东西啊？神主，这小子原本就是神王殿4部8局36族雷族中的一个普通成员，楚无极霸占神王殿之后，是第一批投降的叛徒，所以被破格提为江东镇守战神。
原来如此，这就是我，那边有个恶贼，仗着自己一身蛮力，不仅夺我妻子，还要杀了我！你得为我主持公道啊你！江东这下竟然还有如此狂徒！楚少放心，今日之事，我吴某定还你一个公道。吴镇守，不仅如此，他们还找人冒充鼎盛财王赵长河，而且还狗胆包天，侮辱神王殿。什么？竟然还敢狗胆包天！人在哪儿？就是他，秦汉，罪魁祸首。吴镇守，你别被他们给骗了，这一切都是因为他想霸占我而发生的。汉哥只是为了保护我。吴镇守，还请您明察。楚少是什么人物，还能冤枉你不成？倒是你颠倒黑白，想必和那秦汉是一伙的。先将这个女人拿下，再将秦汉碎尸万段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敢在我面前耀武扬威！竟然还敢在我面前大言不惭！来人，拿下！吴迪，你好大的威风啊！大胆！你这个骗子，还敢直呼吴镇守的名讳？你不想活了你！骗子！鼎盛财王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那不是冒充的演员吗？怎么可能是财王？我跟鼎盛财王打过多次交道，怎么可能认错？他真的是财王？那秦汉到底是什么身份？神豪，那我是错过了多少个亿呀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哎呦，我的好贤婿啊！小汉，这些都是误会啊，都怨那个楚启明啊！闭嘴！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说谎？知情啊，其实你不要在意那个亲生不亲生的啊，这生儿哪有养儿大呀？咱们都是一家人啊！我没有你们这样一心想要我死，还敲骨吸髓的家人。夏之梦，4年前我扶持你的公司到10几亿的规模，今日我要收回这一切。没想到这一切真的是你给我的。赵长河，在剥夺夏家一切财富。好贤婿，你不能这么狠心呀！来人，把夏家的人给我赶出去！干什么？知情，放开我！现在轮到我们之间算算总账。你要干什么呀？赵长河，在，把这个楚启明的腿给我打断，我看他以后怎么到处为非作歹。是。楚启明，你的运气还真不错，冲撞了我家主人，竟还能留下性命。你别过来啊！你千万别乱来！你是我把你的腿打断，还是你自己动手？选一个吧。吴镇守救我呀！吴镇守，赵长河，楚少是楚神王的至亲，我奉劝你最好想清楚了再做决定。汉哥，楚神王现在如日中天，你们伤了他的亲人，会不会有麻烦？放心，不管他是谁的亲人，都不能欺负。更何况现在我醒了，该有麻烦的是楚吉才对。吴迪，难道你想为了这个楚启明与我家主人为敌吗？赵长河，我叫你一声赵总，你还真把自己当什么人物了？你什么你？你不过是已故神主养在身边的一个看钱袋子的狗罢了。神主4年前就死了，没了最大的倚仗，而我是神王的人。吴镇守，赵长河已经把鼎盛集团都给秦汉和夏之情了，他连钱袋子都没有了。什么？鼎盛财团乃是神王殿的资产，赵长河你竟敢随意送人，你简直该死！鼎盛集团是我家主人交给我打理的，他要送给谁，难道还要经过你的允许吗？是吗？神王令在此，赵长河，你擅作主张，还不跪下认罪！我赵长河这一生只听命于我家主人，你个区区江东镇守，拿着鸡毛当令箭，也想命令我？放肆！我虽是江东镇守，但家师张万豪乃是神王殿掌管财权和兵权的镇南侯。你伙同外人侵吞神王殿的资产，本座将你捉拿归案，天经地义。汉哥的令牌虽然跟无敌的颜色不一样，但字体有点相同。难道汉哥也跟神王殿有关？那他的伤……张万豪，他原本是天部的4号人物，就是他带头支持楚无极上位的。原来又是一个被主的小人啊！大胆，竟敢侮辱我家师尊，找死！无敌，敢在我面前对我家主人出言不逊，你这摆明不把我放在眼里。
去你妈的赵长河！真以为自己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吗？给你面子叫你一声才王，不给你面子，你就是我随手能捏死的蝼蚁。我先杀了你，再杀了你这个主人。神王殿的财权是时候交给神王大人了。想动主人，你杀了我！那我就成全你。这是王权剑。吴镇守，什么是王权剑啊？王权剑和神主令还有霸业图，统称为神王殿的3大至宝，不仅本身是至高无上的容器，更是代表着无上的权力，得之可掌握神王殿，威压天下。这么厉害？这3件至宝是神王殿殿主的象征，当然厉害。神王殿殿主，难道是我大伯来了？大伯，神王大人目前能掌握的只有霸业图，排名第1的神主令至今下落不明，排名第2的王权剑则掌握在神王殿首席护法火凤那儿。那为什么王权剑现在在这儿啊？哼，这还看不明白吗？这赵长河狗胆包天，竟然想把鼎盛集团送给秦汉，这肯定是触碰到了火凤大人的逆鳞，所以才让王权剑现身击杀此贼。平时火凤把这把王权剑看得死死的，没想到今天让我遇上了，正好献给神王大人。狗贼，不许你人质王权剑！我这把龙渊剑是师尊所赐，天下兵器谱排名第2，仅次于王权剑。今天就用龙渊剑杀你进宫，再夺王权剑献宝。来！秦汉，你敢！吴镇守，他要拔王权剑，你快阻止他呀！让他拔！啊！王权剑是已故神主的佩剑，早就产生了灵智，面临认主。无论是我，或是火凤，都只能捧住其剑鞘。他想拔剑，不仅拔不出，还会被剑灵绞杀成渣。大哥，不要危险！拔剑，不然就杀了你的狗腿子！不怕死就拔呀，看你也不敢。哼，我自己的剑怎么会死呢？老伙计，想我了吗？怎么会这样？明明他拔了王权剑，怎么会毫发无损？汉哥，你没事真是太好了。吴镇守，他拔出了王权剑，你快杀了他呀！你愣着干什么？动手啊！赵长河的主人，鼎盛财团的支配者，还能拔出王权剑，原来是你！原来你还不知道，看在你是神王殿的份上，给你留个体，跪下自裁。吴镇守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他不过是在床上躺了3年，是植物人废物而已。他刚刚诉起，你怕他干什么呀？原来你受了重伤，这就对了。你注定要成为我的垫脚石。无敌，主人让你自裁还不动手，难道非得等主人发怒落得个灰飞烟灭吗？他都在床上躺了3年，还有那个实力发怒吗？我给你机会自裁，你不主动，少在这虚张声势！现在就取你的首级回去，建功立业。天作孽有可活，自作孽不可活。既然你想死，那我成全你。这么大个武镇守，怎么说没就没了？汉哥，你武功这么厉害，还有你这个贱骨头，本来我说废你双腿，给你留一条狗命。既然你不想要，今日就成全你。不，你不能杀我！我是江东楚家大少爷，我大伯是神王楚杰。他很快就会下去陪你。啊！住手！我看谁敢动我楚南兄的儿子！爸，有人要杀我啊！你胖儿子，爹在今天没人能动得了你。汉哥，这是楚家家主楚南雄，是江东3大恶霸之一，他跺一跺脚，江东都得颤3颤，咱们可得小心点。大的小的，来个老的。江东3霸是赵长河，在。
把楚家父子俩给杀了，为民除害。是。爸，他们把吴镇守给杀了。赵长河，你要造反吗？连江东镇守战神都敢杀！区江东镇守战神，在我家主人面前不过是一只蝼蚁罢了，什么不敢杀？那你就跟你家主人一起偿命吧！该死的是你父子俩。爸，那个吴镇守死之前说了，这个赵长河真是鼎盛才王，我们招惹不起啊！鼎盛才王，才可同神，好大的威风！你既然知道我的名头，还妄想挣扎吗？我不需要挣扎，因为我背后的人是龙帅。龙帅，龙帅，哈，你是说雷震霆啊？没错，就是龙族的龙帅雷震霆。爸，龙帅什么时候成为我们楚家的高山了？龙帅将于3天之后办一场八荒宴，广邀天下豪门和强者，来共同见证一位绝世强者的归来。而我们楚家则是指定的承办方。八荒宴，雷震霆有心了。龙帅有心了，以为给你一个人办的八荒宴啊？太好了，现在我们不仅有神王殿，神王给我们做撑腰，龙帅更是看中我们简直权势滔天。天哪，那接下来岂不是楚家就是江东之王了？夏之晴，把鼎盛集团的股份给我交出来。那是汉哥给我的，凭什么给你？清醒点吧，财富跟权势面前比，他根本不值一提。赵长河现在在我们眼里如同蝼蚁一般，他护不了你。那我现在就杀了你，我看这雷震霆，看拿我怎么样。汉哥，不要冲动。好，我把鼎盛集团的股份转让给你，但是你得保证以后不要再纠缠我和汉哥。你还敢跟我谈条件？你也配！赶紧把鼎盛集团的股份给我交出来，乖乖在我身边给我当个女帝。哎，我或许还可以考虑放这个小瘪三一条狗命。狗样的东西，敢威胁我的女人！我这儿子，你。汉哥，你不能冲动。打他一个楚启明不算冲动。龙帅大下万人之上的存在，赵总就算是鼎盛的才王，也无法与之抗衡。你呀，把心放在肚子里，有在没事的。事情没你想的那么简单，财富在权势面前根本不堪一击。到时候楚家一句话就能让赵总一无所有。看来光是给知行足够的财富，无法让他真正的幸福。既然雷震霆搞出这么多阵仗，那么就在这八荒宴上再给知行无上的权势。知行，你相信我？我当然相信你。3天后的八荒宴，我会给你无上的权力，让你成为这个大夏上最有权势的女人。就靠着这种不着边际的话，给夏之晴这个蠢货骗得神魂颠倒。儿子，儿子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要伤了我儿子，你就不怕龙闭嘴？又干什么？你想杀我也不成？今日我不杀你们，回去后给我好好准备八荒宴，3天后再灭了你们楚家。汉哥，别担心，一切我来处理。3天后的八荒宴，我会让楚家跪在你脚下认错。我们走吧。汉哥，我们不要去趟八荒宴的浑水好不好？为什么？刚才楚启明有一句话说得很不错，财富在权势面前根本不堪一击。我要在八荒宴上给你无上的荣光。权势？你真的是神王殿的人？没错。刚才吴迪好像也认出汉哥来了，看来汉哥的2次受伤可能跟神王殿的内斗有关。知晴，我知道财富跟权势你根本不在乎，但是就算咱们不追求，你姐还有楚启明，你觉得他会放过我们吗？汉哥说的对，树欲静而风不止，看来这八荒宴不得不去。我从汉哥那儿拿的那块令牌，虽然跟无敌的神王令不一样，但希望能保汉哥平安。好了，别想那么多了，带我去你以前工作的地方看看。这就是我以前打工的地方，也不知道你在好奇什么。快递站有什么好看的，非得让我带你过来？我只是想知道，你究竟为我受了多少委屈。
知道你受委屈了，但我不知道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现在一切都过去了，你现在好起来了，我就觉得一切都值得。那家饭店可好吃了，之前我们工地聚餐，工头带我们来吃过一次，不过也就吃过一次。他那菜卖的太贵了，一盘红烧鱼要卖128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不用再为钱发愁，哪怕是四海八荒，我都会给你。我可不要什么四海八荒，我要你带我去那儿吃顿饭。走，我们去吃饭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吃这里的饭，不如我把这家饭店给你买下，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这样你想什么时候吃就什么时候吃。汉哥，你这样花钱，日子还要不要过了？算了算了，我们去菜市场买菜，自己回家做饭吃吧。最后一道菜也好了，快吃吧。怎么样？汉哥，你的厨艺水平一点都没下降，做的菜比饭店里的好吃。好吃啊，你就多吃一点。以后我会做一辈子饭。知青，你是不是还在担心楚启明的报复？楚启明是出了名的睚眦必报，你把他腿都打断了，我怕。放心，我呀从来不做没有把握的事。一个小小的楚启明，我根本不放在眼里。更何况3天后的八荒宴一过，这世上便再也没有楚家的存在了。知青，你这是？你这是要干什么？我想好了，我们注定要在一起面对最坏的结果。在这之前，我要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咱们这样发展太快了，我怕你会后悔。发展的不快，我以后才会后悔。上好，上好。好，楚少，你可真是威风凛凛，简直都有江东王的风范呢。少拍马屁！你要是不能说到做到，我一句话能扶你们夏家成为江东一流家族，也能一句话让你们夏家从江东除名。楚少，您放心好了，连八荒宴这么重大的场合，你都带我出来见世面，你这份恩情我一定会记在心里的。等这次八荒宴结束以后，我一定会把夏之情送到您的床上去。不够，我要你们两个都在我的床上，我要来一个姐妹双飞。楚少，你讨厌，都硬。秦汉还真敢过来！违纪！不，我就要当着他的面把夏之情抢过来，再当着夏之情的面把他给弄死。走。汉哥，八荒宴是龙帅交给楚家筹备的，楚启明父子俩肯定会来，我们就这么进来，会不会有麻烦？今日我会让你成为最耀眼的明珠，顺带收拾一下那位楚家。可楚家已经今非昔比，我们不是他的对手。夏之情，你个贱人，还不赶紧过来伺候楚少！夏之梦，我不是让你滚吗？怎么迷路了？夏之梦，我不是让你滚吗？怎么迷路了？今天又跑到我眼皮子底下恶心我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以为自己用了一点见不得人的手段，弄了几个臭钱就可以为所欲为吗？能不能为所欲为我不知道，但汉哥收回给你的一切后，你的公司今天已经破产了。你以为我真的看得上他那些破烂儿？我们楚少可说了，会让夏家成为江东的一流世家。我就看不懂了，为什么你总看汉哥这样的好男人不顺眼，却偏要把楚启明这样的货色捧上天？为什么？我今天就好好给你上一课！你们刚才向我问好，我没听清，大点声！楚少，这就是为什么。今天来这八荒宴啊，一个个都是世界各地的风云人物，他们在各自的领域和地盘那都是王者级别。可是，在我们的楚少面前呢，只有鞠躬和问好的份儿，这就是权势的魅力。
不仅如此，楚少呀，不仅是神王殿神王的侄子，如今更是这次八荒宴被龙帅亲自指定的筹办方，那就是无冕之王，掌握整个江东地区的生杀大权。我的好妹妹，你的汉哥哥再有钱，在权势滔天的楚少面前，那就是一只小蝼蚁。这就是我看不上秦汉的原因，懂了吗？在我面前谈权势，好，那我今天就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万人之上。不是秦汉，你还是一如既往的不要脸。今天这场八荒宴，不仅是神王殿的核心高层会出场，龙帅也会亲临现场，还有那位神秘的绝世强者会压轴登场。在座的所有，身份最次的也都是一方豪杰。这一桌是各个省第一世家家主的位置，在他们的省份里，一句话就能决定别人的生死。这一桌是各大势力化石人的位置，在他们的领域里都有制定规则的权利。这一桌就更了不得了，是为龙帅跟神龙殿核心高层准备的，他们直接掌控了这个世界。你不是说你是万人之上吗？那你告诉我你的位置在哪儿？楚少，他哪有位置？他还在角落里蹲着仰望我们，全部都是八辈子修来的福气。谁说八荒宴上没有邢先生的座位？恭请神主主母上座。好你个秦汉，居然带着你的狗惊扰八荒宴，你找死啊！这八荒宴上的确没有让我坐下的资格，如今我的椅子没了，你看到了？你之前看我带你君临天下。秦汉，这八荒宴的每一处细节都是郑比克郑总督严格安排的，胆敢让赵成和那个破椅子放在最核心的 C 位上，你俩死定了！这次胆敢惊扰八荒宴，你们这是活生生的藐视郑总督，是株连九族的死罪。夏之晴，你要是还有点理智的话，就赶紧离开这个人，来我们的楚少面前跪拜臣服。汉哥，赵总虽然有钱，但他斗不过郑总督的。郑总督是龙帅亲封的一员大将。你放心，就算是雷震霆亲自来，他也只有贵府的份儿。哼，你以为你是神王殿的神主吗？居然想要龙帅给你跪服？究竟是何人敢在八荒宴上吵闹？郑总督来了，我这就去给你问问，龙帅要以什么样的角度、什么样的姿势给你跪服？别，不要！走，我去迎接。郑总督，有个叫秦汉的混蛋在八荒宴上闹事儿。什么？龙帅大人亲自指定的晚宴，居然有人胆敢来闹事，他简直不要命了！不止呢，他借了赵昌河的事，根本就不把您跟龙帅放在眼里，甚至还说要让龙帅给他跪服。对，我亲耳听见，我可以作证的。简直岂有此理！让龙帅大人跪服，这么嚣张的人，我这辈子还没见过。郑总督，一会儿龙帅亲至现场，你我要不把这件小事处理得好，要不然惹得龙帅震怒，你我呀都得承受这雷霆怒火。既然我已经亲自来了，那这八荒宴之上还有什么事是处理不好的呢？这样，你现在就去带路，我倒很有兴趣，想要亲手解决掉想要影响八荒宴的人。好，还不带我给郑总督带路？我还不允许江东有秦汉这么能装逼的人在。你就是那个侮辱龙帅的混账东西！怎么见了本总督还不快快下跪领死？你郑比克太不知天高地厚了，退一边去！你敢拦我？赵长河，郑总督是龙帅亲封的江东总督，在江东一带有王权特许先斩后奏之权，你一个小小的商人也敢拦他？哼，赵某虽是一介商人，但也有护主之心。赵长河，看来你是被财富蒙蔽了心智，甚至已经忘记了我龙族的权势。
好，那我今天就让你明白什么叫做尊卑。你们传我令下去，立刻启动龙族力量，封杀鼎盛集团的一切业务。装模作样，你有那个实力吗？赵总，赵总不好了，赵总。什么不好？慌慌张张的像什么样子？赵总，刚收到通知，鼎盛集团的银行账户已经被冻结了，一半产业被查封，另一半产业被停了整改，已经有破产危机了。什么？郑总督，我们只不过是来错了地方，如果这里不欢迎我们，我们走就是了。你为什么如此狠辣呢？怎么这就想走了？好戏还在后面呢！扰乱八荒宴可是灭九族的大罪。我现在封杀的鼎盛集团，只不过是刚刚开始而已。怎么样，秦汉？你现在还对我们的郑都督实力有所质疑吗？不必担心，他们怎么封杀的鼎盛集团，待会儿我怎么让他们跪着解封。嘿嘿嘿，你可真是嘴硬。现在没有了赵长河的财力支持，你还敢这么放肆？看来你是真不把我和龙总放在眼里呀。既然如此，我今天便手刃你这个狂徒！对我动手，你承担得起这个后果吗？后果？要知道，我才是江东总督，从来在这里只有别人承担我给予的后果。好，既然你找死，那我成全你。赵长河，给我打断郑必克的嘴！是。哼，如今我的武功已得到龙帅的指点，不过大宗师之境，而你赵长河只不过是小小的宗师境初期而已。你跟我斗，可不是白白送死吗？就算是大宗师又如何？就是舍掉性命，也要完成神主的命令。好啊，既然你一心求死，那我便成全你。神主保重，长河去也。哎，何必这么悲观？我传你先例，助你一计。这是大宗师天风境，这怎么可能？没想到赵长河有生之年也能成为大宗师武者，谢神主相助。起来吧，你一直忠心耿耿，这一切都是您。汉哥，你不仅自己实力强大，还能助别人增长实力，你真是太厉害了。怎么，你也想学武？过几日我采撷草药，祝你洗精伐脉，祝你成为这世间顶级强者。我也能成为武者？那当然了，只要有你汉哥，没有做不了的事。他只是区区凌空一指，便可使人连升7重境。你究竟是什么人？神主大人是你这辈子都只能仰望的人。郑必克自断双腿，还是我来动手啊！你敢！龙族上下权势滔天，所有人都可王权摄取，先斩后奏。而我龙帅大人可是一手遮天，沿途法随。今天你们无论谁敢动我一根汗毛，从此后你们在大夏便再无立足之地。这雷震霆来了，也只能对我跪拜。你拿他威胁我，简直可笑！你敢瞧不起我龙帅大人？等会儿他来了之后，我看你怎么死！那我先断你的腿，再找雷震霆算账。秦汉，龙帅来了，我看你怎么收场！你刚才不是说要打断我的双腿吗？来呀！大哥不要啊！没事。我的腿呀！你完蛋了！汉哥，你真的冲动了。龙帅是大夏国风最强者，权势滔天。待会儿来了，你一定要诚恳的跟他道歉。
你小子，你等着，龙帅一定会杀了你，杀了你！哎呀，龙帅啊，有人在八荒宴上闹事儿。这八荒宴是我特意让人准备的，谁敢闹事？龙帅，闹事之人仗着鼎盛财王的势力，打断了张总督的腿。什么？龙帅，你要替我报仇啊！岂有此理！竟敢伤我龙族的人，出来生！郑必克是武废的，你可有意见？秦汉，你居然敢跟龙帅不敬，还不赶紧下跪就死！你想让我给你跪下是吗？不可！有眼无珠，提拔郑必克这种废物上高位，你可知错？你竟然对龙帅大人不敬，我跟你拼了！可是他对你不敬。之前这件事是雷震廷做的不对，我不用跟他讲。龙族雷震廷拜见秦先生。龙帅大人，您位高权重，这小子何德何能？他怎么能经得起您的跪拜呀？混账！雷震廷，你办了一个这么所谓的八荒宴，就是看你的手下当众羞辱我，是吗？秦先生，请息怒，在下可对天发誓，在下为你举办这八荒宴，是盼着你王者归来，重振秩序，定制规则。秦汉，他难道就是龙帅一直说的神秘的绝世强者？秦汉还制定规则，他凭什么？谅你也不敢，起来吧。是。这个郑必克是你的人，该怎么处置他？不用我说吧。郑必克仗势欺人，为非作歹，罪不可恕，应发配无间炼狱，终身改造。这究竟是为什么呀？他究竟是什么人呐？我为龙族流过血，我为龙族受过伤呐！龙帅大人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现在轮到你们两个了。秦先生，这两个败类该如何处置？还请示下。男的杀了，这女的……不行，我还不想死。恩哥，罢了，看在施行的份上，我免去你死罪，打入无间炼狱，劳动改造。什么时候改造好，什么时候再放出来。不行，我不能去无间炼狱。妹妹，你快给我求求情！汉哥已经格外开恩了，你就不要得寸进尺了。说是你真心悔改，还能出来；说是你冥顽不灵。你不能杀我！我是江东楚家大少爷，我们家有交情的。去江东楚家，我偏跟我有交情，狗东西！我大伯是楚无极，山王殿的神主，你不能杀我！楚极，他虽然是我汤伯，但他很疼我。他派出了镇南侯张万豪，就是来参加八荒宴给我撑腰的。敢动我，谁也不能活！区镇南侯，就算他楚无极亲自来，我也让他有来无回。你听到没？就算楚无极来了，秦先生也不放在眼里，受死吧！镇南侯在此，谁敢放肆？爹，儿子！哎呦我爹啊！爹！哎呀，疼！哎呦，疼死我了，爹！没事吧？雷震廷，给你点脸！现在镇南侯来了，我看他还怎么猖狂！神主，他就是那个带头反叛的张万豪，实力倒是不弱，已经到达爆丹境巅峰，比这雷震廷还要强盛一些。您失踪之后，我们核心层个没人服属下，投降的人里，也就是这个连您面都没见过的张万豪，勉强算是高层。楚无极为了千金买马骨，疯狂赏赐各种天才地宝，把他的实力强行堆上去。秦先生的实力不仅恢复了，
达到了一个让我都不敢想象的地步。张侯爷，这帮人狗胆包天，欺负人都欺负到我头上了，你得帮我报仇啊！楚少放心，今天我一定帮你讨回公道。光讨回公道不够，除了夏之前那个小贱人，你得帮我把他们全杀光了。对，侯爷，他们对你还有对神王都出言不逊呢。雷震廷，你好大胆子，敢对神王不敬！你是不是把我们神王殿也不放在眼里啊？你少给我扣帽子！我对神王殿的尊敬，轮不到你来说三道四。哼，看来你是和火凤那帮叛逆一条路走到黑了。今天我就代表神王大人给你点教训。看来你真是被楚无极养成了一条忠犬啊！真以为有雷震廷做靠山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吗？今天我要用你的血洗刷对神王的不敬。雷震廷，对神王洗刷不敬也敢拦？真以为你是龙祖龙帅就能斗得过我神王殿吗？嘿，神王殿不到你和楚无极来做代表，向上秦先生，先从我的尸体上爬过去！这个张万豪已经被楚无极培养成了一个战斗机器，看此情景，龙帅恐怕不雷震廷的修为到达了瓶颈，又因常年为国征战，受了一身内伤，想要进步，唯有破而后立。原来一切尽在神主掌握着。所以，汉哥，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怎么感觉你无所不知呢？不要在意这些虚名，只要你记得，我是你的男人。燕，死到临头还敢打情骂俏，看来雷震廷的实力确实给你们带来不少挫折。今天就让你们看看我是怎么打败雷震廷的，看你们还怎么笑得出口。雷震廷，你的实力在我眼里根本不够看。只要雷宝有一口气在，就绝不让你伤心心1分毫。张侯爷，既然这雷震廷找死，那就先杀了他好了，然后再把这秦汉跟赵长河给我碎尸万段，只要把夏之晴给我留着就好。楚少有所不知，我神王殿有2不杀：一不杀龙祖龙帅之人；2不杀神王殿童儿。雷震廷是龙祖龙帅，不能杀。真是便宜你们2个。不过他的一身实力已经被我废了，而且还受了巨大的重伤。没有天才地宝的话，他活不过半天。雷震廷，服下子弹，伤势马上就会变好。这竟然是在想明天打出张万豪，会不敢收先生那里？这区区张万豪，在我眼中如同蝼蚁，我来解决。谢谢先生。张侯爷，这秦汉就压根没把您放在眼里，他说您是蝼蚁。秦汉是吧？我来受死。张侯爷，你看看这个赵长河，他好像很不服气啊。 4年前我拜入神王门下之时，曾发过血誓，这辈子不会再让任何人看不起我。虽然我不知道这个叫秦汉的小子到底有什么本事，让你们鼎圣才王和龙祖龙帅以命相护，不过这都不重要，如我者。张侯爷，你千万不能让秦汉跟赵长河死得太痛快了。放心，敢忤逆我的，我必将你千刀万剐。 这个夏之晴给我留着，这小贱人，我缠她身子缠了好久，我早就想把她作为我的女仆，在我脚下一直臣服。敢当着我的面出手，不死！是，神王令在此。虽然这块地盘跟无敌的长得不一样，还不知道真假，但管不了那么多。 你不可以杀秦汉！你别着急，张侯爷杀了这个小畜生，我再好好泡着泡着你。
你说不让我杀我就不杀了，凭什么？就凭范哥也是神王殿的人。啊，夏之晴啊，夏之晴，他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了？他一个送外卖的植物人，你说他是神王殿的人？我说你怎么把这个废物当宝贝呢？他不就骗你的吗？他要是神王殿的人，我倒立吃屎！本来我想看在楚少的面子上放你，但是你用这个废物来侮辱我神王殿，今天都得死！你敢？令牌在此，你就不怕神王殿怪罪？随便拿个破牌子，就敢在张侯爷面前招摇撞骗？夏之晴，吴总督的令牌你又不是没见过，你们这造假技术也太拙劣了吧？你看上面那个字，这是神主令。雷震廷已经抢先一步找到了神主，并为神主举办了八荒宴。尔等准备好厚礼，随我前去八荒宴，恭迎神主归位。不好，八荒宴为何会爆发出神主令的威能？看来是雷震廷这个废物办事不力，没能将八荒宴办好。来人，马上联系国主，让他配合我，我要举办一场至尊宴，昭告世界，恭迎神主归位。神王，属下收到消息，国主会在明日举办至尊宴，正式册封大夏的护国至尊。看来我的权势将再进一步。恭贺神王晋升护国至尊！九霄龙吟，惊天变，风云际会，正世间。这是神主令显示的迹象。张万豪应该成事了吧？恭贺神王双喜临门！错，是三喜。我已彻底炼化八人，不出片刻，我将成为天人境的强者，天下将再无人是我的对手。恭喜神王，贺喜神王！我的启明孩儿也该去认祖归宗了。准备好，明天我将在八荒宴上成为护国至尊之后，册封他为神子。原来这神主令在你这儿，我还以为丢了。我一直保留在身边，没想到今天起到了作用。这令牌真神奇。这还只是他的表面。怎么回事？我为什么不自主地低下了头？神主令一出，天下见复少，低头不起来。神主令，神王殿至高的宝物之一，神主令。不对呀，神主令怎么会在夏之晴手上？不是，好像是在秦汉手上。原来雷震廷和赵长河的，怪不得对他张万豪见到神主令还不跪地俯首受死。凭一块令牌也想让我受死？做梦！放肆！胆敢无视神主令的无上神威！神主令虽然是无上之宝，但不会催动法门，跟一块废铜烂铁也没什么差别。今天我不但要取下你秦汉的项上人头，夺走神主令，来作为自己的晋升之资。你是如何确认我不会驱动这神主令？普天之下，除了陨落4年的神主之外，就连楚神王也没有绝对的把握能够掌控这神主令，随便几句话就行。侯爷，秦汉这小子鬼点子这么多，你还是多派点人手来吧。本座已是爆胆境巅峰的存在，除非你真的能够吹动神主令，否则他只能成为本座封神的踏脚石。对呀，侯爷神通广大，岂是会怕秦汉这样一个废物的？他昨天还是个植物人呢。真是利欲熏心的废物，死到临头了还想着往上爬。好，那我今日送你归西，受死吧！你不可以杀汉哥，你刚才说过，神王殿有2条规矩，不可以杀自己人。他有神主令，你怎敢动他？我不承认他是神王殿的人不就行了？没错，我们几个都可以作证，秦汉跟神王殿没有一点关系。汉哥有神主令，你们怎么敢颠倒黑白？张万豪，你要当着神主令的面毁神王殿的规矩吗？规矩？神王的规矩才是规矩。汉哥，
你快走！这个张万豪疯了，他今天非杀你不可！一个完全没有掌控神主令的人，还想在本座眼皮底下逃走？区张万豪，在我眼中只是蝼蚁，不用。汉哥，你身体才恢复，这个张万豪能轻松打败龙帅，你不要逞强。我没有逞强。既然你要留下，那我也绝不苟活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面对这死局，同生共死吧！我先宰了你的汉哥，再把你丢给楚少调教，看你怎么和他同生共死。来，我教你使用神主令，把手抬起，向前伸。你不要过来！没事，没事，一点事没有。汉哥，怎么没反应啊？好你个东西，死到临头还给虚张声势的吓唬，我要让你碎尸万段！刚才只是第一步，我来教你。你这吓唬人的把戏，还想吓唬我们第二次不成？受死吧！上应天罡，下辟不祥，众生贵府，所向无殃，诸孽没来。汉哥，这神主令牌原来这么厉害啊！他现在认你为主人了，记住我给你的咒语，以后遇到危险就使用它。神主，刚刚火凤发了消息，国主请他明天为你安排一场至尊宴，届时国主会在宴会上册封您为护国亲事。这护国夫人的身份，倒也配得上知情。这件事完了之后，我也该好好跟楚无极算总账。李子，还不快给齐先生跪下！我在轮椅上，你给我下来！齐先生，季姐的事情是我们不对，你大人有大量，别给我们一般见识，就原谅我们一次吧。楚家，等你！不要！没逆子，还不快求齐先生的原谅啊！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求你饶我一条狗命，我以后再也不敢跟你跟夏小姐面前出现了。我求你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错。你把话说完呐！求齐先生原谅啊！错哪儿了？我哪儿都没错。你这个时候还敢犟嘴？你想害死楚家吗？你还敢站起来！没用的东西也敢打我！我是你爹，你敢打我？废物也配当我爹？霍启明的脑子是不是被吓傻掉了？闭嘴！我爹是神王殿神王楚无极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的血脉已经激活，我跟我的父亲有了心灵感应，我知道了一切。看来楚无极那个老东西已经把霸业图变化成功了。你还知道些什么？我什么都知道，我甚至还知道，国主委托神王殿第一护法火凤大人为我父亲举办了一场至尊宴，明天他会亲赴江东赴宴。楚少，我一直觉得你是人中龙凤，果然没有看错。明天楚无极宴，正好省得我多跑一趟。明天的至尊宴本来是为了册封护国至尊举办，怎么到了你这儿就成了为楚无极举办的了？不仅明天我父亲会登顶护国至尊，更会公开我的身份，加封我为神子。夏之晴，你知不知道你自己错过些什么？我不觉得我错过了什么，有了汉哥，我就有了全世界。朱启明，既然你是楚无极的儿子，我今天饶你一条狗命，回去告诉你爹，明日送你爷俩一起上路。你，算你走运，我的血脉刚刚复苏，还没有完全掌握力量，我先让你苟活一天。还跟着我干什么？去做你该做的事。明天夏之晴不能躺在我的床上，你们夏家就没必要存在了。楚少的身份如今已经是水涨船高，夏家必须抱住他的大腿。看来不能容夏之晴心慈手软了。夏之晴，你过来，
爷爷身体不好，有话跟你说。爷爷怎么了？汉哥，你等我一下。爷爷怎么了？被你气的。你有没有搞清楚状况？那个秦汉跟楚少，他就是萤火跟皓月的区别。楚少，他现在是神王的儿子，是未来神王殿的神子。汉哥还有神主令呢。神主已经消失4年了，神王殿也消失4年了。那个秦汉就是捡的。汉哥能力很强的。你真的是被他洗脑了。他就是捡了高时云的废物，你信他，还不如信我是秦始皇呢。赶紧跟我回家。我不。夏之晴，明天可是至尊宴，这可是神王殿火凤大人督办的，而且人家楚神王也会到场，他们俩可是绝世的强者。你要知道，明天啊，那个秦汉就必死无疑，他跟他身边的人都会死。你如果不想死的话，就跟我回家。楚启明是楚神王的儿子，还要和汉哥入股，汉哥现在的处境太危险了。你是不是在想怎么保住秦汉？我能保住他，前提是你要跟我回家，并且明天跟我参加至尊宴。到时候呢，你要跟我一起见证楚少跟楚神王登顶。好，我希望你信守承诺。若是汉哥有什么不测，我一定让你们不得好死。你只要让楚少满意了，一切都好说。汉哥，爷爷生病了，我得回去一趟。爷爷平时最关心你，你该回去看看。那你一定要保重。又不是什么生死问题，你搞得这么危急干什么？你放心，明天过后，一切都会好。去吧。汉哥，原谅我对你的轻易，我只是希望你能安然无恙。神主，这一块都是陷阱，难道我们就任由主母跟这个夏之梦走吗？我知道这一切都是陷阱，知行平时最担心我的安危，我把他留在身边，反而更不好。可是主母的安全，无妨。神主令已经认主，就算是楚无极，他也没有能力破开神主令的被动防御，伤害之情。那就好。不过，楚无极恐怕也没有时间来江东暗害主母。火凤大人已经查清楚了，楚无极正在跟域外四邪神见面，他想邀请四邪神参加明天至尊宴。这域外四邪神作恶多端，楚无极为什么跟他们合作？楚无极已经陷入风暴，毫无原则，我们是不是也要增派些元首？无所谓，我会出手。知情啊，明日过后，你就是大夏护国至尊夫人，我会把所有的坏人一网打尽，以后再也没人能分开我们。哼。这也太豪华了吧！宝贝啊，我跟你说，昨天那个八荒宴，我在那个门口转了好几圈，都没有找到机会进去。我还以为我这辈子都没有机会参加这么盛大的宴会了，没想到今天这个至尊宴排场更大。妈，昨天那个八荒宴是龙帅雷震霆举办的，最后的神秘王者不过就是秦汉，一点都算不了高的。今天这至尊宴，你看看，那可是国主下令举办的，火凤大人跟神主一会儿啊，这2个顶级王者都会亲临现场，他们呢还要册封护国至尊，这可是举世无双的排场。哇！夏之晴，我跟你说，今天人家楚少可是要成为神王殿的神子了，你可千万别因为秦汉那个废物得罪了楚少，不然的话，弄死你！我这辈子都不想见到楚启明，更别说得罪。你不想见楚少，难不成你想见秦汉？告诉你夏之晴，秦汉这个废物是没有资格来这儿的。汉哥最好不要淌这趟浑水。淌浑水？他就想淌，他也没这个资格和背景啊！秦汉，他这个狗东西怎么也来了？赵长河那个鼎圣才王
他不过就是神王殿的钱袋子。秦汉呀，就是捡到了一块神主命令的令牌，就能把他忽悠得团团转。今天再忽悠他一下，把他混进来，也不足为奇。这可不行啊！今天是我们夏家好不容易能够攀上楚家这个参天大树的机会，这不能被他给搅和了。不行，我得把他赶走。哼！秦汉，你怎么来了？赶紧滚出去！天下之大，就没有我秦汉去过的地方。你是要纠缠夏之行到死吗？能不能识相点离开他？汉哥，这里太危险，你赶紧走。今天我过来就是为这件事画一个完美的句号。别的事情我帮你去跟楚神王解释清楚。我相信楚神王能被封为护国至尊，格局一定不小，他不会跟你斤斤计较的。现在啊，已经不是楚无极跟我计较，而是我要找楚无极算账。没有镜子也有尿吧？还找楚无极算账？他一根手指就能让你粉身碎骨。哼，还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闯进来。秦汉，你想好怎么死了吗？没想到，这江东楚家楚大少竟然是楚神王的私生子啊！哎，我听说是楚南雄自个儿把老婆送去招待楚神王了，而且还把楚大少养到了20多岁。真的假的呀？这些豪门大族们真尼玛够乱的！不是你们两个不要命了？今天楚神王要加封护国之尊，这楚少爷即将成为神王殿的神子，你们敢在这件事上较真干？楚少好，楚少，楚少好，楚少好，楚少好，楚大少好，楚少好，楚大少啊，都好。秦汉，你说我该怎么弄死你才好呢？楚少，这种小瘪三怎么还轮得到您出手呢？就是啊，楚少，你想要他怎么死？说句话便是，我们乐意为您代劳。看到没有？你现在就是啊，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秦汉，你不会又想拿出一块神主令来骗人吧？火凤大人啊，今天会亲自到场，他一向嫉恶如仇。这个秦汉啊，最好是掏出神主令，到时候就会被他视作玷污神主令，只会死得更惨，死得更惨。楚少，你说这小子该不会是伪造神主令吧？哼，伪造神主令可是诛九族的重罪，小子真是狗胆包天！他可不是伪造的神主令，那是他捡的，在那狐假虎威。真的神主令在他那里。据说火凤大人可是一直在寻找神主令的像，并且开出了百亿悬赏，并且亲自指导武学1年的筹划呀。这如果要是把神主令抢了献给火凤大人，这分分钟人生赢家呀！楚少，你贵为未来神子，想必不会在意抢回神主令这点功劳吧？我爸是神王，我还在乎神主令。你们想抢随便动手，但是有一点，只能打残，不能打死。楚少，你为何对这小子如此仁慈？因为他的命，我要亲自终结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我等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秦汉，看见了吗？我一句话就有无数强者徒手灭了，这就是权势的魅力。你呀，也就这点见识了，没用的废物，还敢嘴硬，给我上，废了他！一群土鸡瓦狗，敢在我面前翻腾路。秦汉，你敢打砸火凤大人举办的至尊宴？你等火凤大人来了，一定将你碎尸万段。就算火凤来了，也只配在我面前跪地服手，再敢动手，把你们全杀了！何人敢在至尊宴上动手？玉将军，玉将军是火凤大人的唯一亲传弟子，你刚才狗胆包天，敢说火凤大人的坏话，我这次看你怎么死！汉哥，这块令牌很神奇的，你拿着，肯定能安全离开。我怕什么？你刚都吓愣住了，你还不怕？我刚才只是在想，火凤这个小丫头，如今也为人师表了。这个小丫头，汉哥，火凤被誉为世间第一女将军，她的徒弟肯定也不凡，你不可不敬。现在知道怕了，晚了，等死吧你俩！玉将军，有人在至尊宴上闹事儿。岂有此理！家师为了这场至尊宴，不眠不休筹备了一整个晚上。什么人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在这里闹事？就是那小子，
在至尊宴上换来的贵宾都给打了。今天来的贵宾呀，哪个不是大佬，哪个不是巨头？他破坏至尊宴就是故意的。对，就是故意的，破坏至尊宴者不可饶恕。你想被我废掉哪条胳膊？不问缘由，妄下定论，这就是你师父火凤教给你的办事方法。你是在教玉将军做事，还是在质疑火凤大人不配为人师？玉将军，他压根儿就是没把您放在眼里。玉将军，汉哥没有冒犯你和火凤大人的意思，他是想说调查清楚后再下结论。难不成楚启明还敢骗我不成？玉将军，我刚才一直在汉哥身边的，我亲眼看到是这帮人在围攻汉哥，汉哥才出手反击的，是他们在颠倒黑白。夏之行，你才颠倒黑白，你是被他洗脑了。玉将军，这个地方有监控摄像的，我想必这一切都被拍下来了，谁是谁非一看便知。贱人，你在教玉将军做事吗？玉将军，这女人背叛了我，所以跟秦汉一条路走到黑，您不必搭理她。玉将军，你怎么打我们楚少呀？他挑事围攻，秦汉在先，却在本将面前指鹿为马，害得本将差点错怪好人，简直罪该万死。看来这个徒弟还没有那么蠢。汉哥，少说两句。玉将军，你要干什么呀？自古诬告者同罪，刚才我受你欺骗，差点错怪好人，现在真相大白，我也要砍掉你的手臂。玉将军，我们楚少那可是楚神王的人啊！我是火凤大人的弟子，就算是楚神王，也管不到我头上。那咱们也没有必要为了他一个废物得罪了楚神王吧？对，我不是为了任何人收拾楚启明，而是为了心中的公道。楚启明，你要留下左手还是右手？不，你不能伤害我，我爸是神王祖籍。楚神王什么时候多了你这么个儿子？不过这不重要，既然你不选，那我就替你选。天下有人，我知道神主令在哪儿。玉将军，我知道你一直在寻找神主令下落，只要答应不砍我的手臂，我可以告诉你神主令在哪儿。你可知道骗我的后果？我知道，玉将军你一向嫉恶如仇，我不敢骗你的。说出神主令的下落，我可以网开一面。神主令在他那儿。对，神主令乃是至宝，怎么会在他这一介凡夫俗子的手里？楚启明，你在侮辱我的智商！不是，玉将军，我们楚少说的都是真的。他虽然是个凡夫俗子，但他运气好啊，他捡到了。对啊，他甚至还用神主令杀了神王殿，震荡后山万豪。不信你查一下就知道了。昨天江东的天降异象，难道是因为这个秦汉触发神主令引起的？千真万确，我可以用我的项上人头担保。但凡有一句假话，你大可以杀了我。谅你也不敢骗我。神主令是不是在你手里？神主令，没错，就在我这儿。家师一直寻找的至宝，把它交出来，我可以赐你一场富贵。玉将军，您不能侵扰了他呀！你在教我做事？不是，这秦汉刚才一直说您跟您的师父坏话，一直用神主令招摇撞骗，他简直罪该万死。把神主令交出来，然后自己去无间炼狱改造3年，我可以对你网开一面。就凭你，也敢来拿我的神主令？秦汉，玉将军可是火凤大人的亲传弟子，玉将军的成名绝技夺命十字飞剑的唯一传人，你有什么资格看不起他？我说过，就算是火凤来了，在我面前也只有跪拜俯首的份。原本还想饶你一命，没想到你还敢对家师出言不逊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我看在你是明事理的份上，给你师父火凤一个面子，在我面前拔剑，你今天已经是个死人了。玉将军作为夺命十字剑的嫡传之人，曾有一人一剑独占岛国的3000上人的辉煌战绩，你有什么资格饶他？玉将军，千万不能对这个狂徒心慈手软，一定要对他千刀万剐。我最后数3个数，要么你自己把神主令掏出来，要么杀了你，再从你身上把神主令掏出来。汉哥，玉将军的英勇事迹新闻上报道过，他不是坏人，我们把神主令给他吧。神主令啊，他把不住，
玉将军，这就是看不起你，你还要继续忍下去吗？机会我已经给过你，既然你不珍惜，那就别怪我心狠手辣，拿命来！剑都握不稳，练什么剑？你怎么可以这么轻松破掉我的夺命14剑？因为这夺命14剑是我交给火凤的。秦汉，玉将军是火凤大人的唯一亲传弟子，你要感动他，火凤大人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就算你的力气再大，在真正的高手面前，你就得死。一会儿，火凤将军跟神王殿的高手来了以后，就是你的死期。都别劝他，让他动！哼，居然敢在至尊宴上动火凤大人的弟子，我看你10个脑袋都不够掉的。汉哥，不要冲动。玉将军为国征战多年，他名声很好，他不是坏人，不要杀他。看在知情的面子上，我饶你。等火凤来了，自然会惩处这愚蠢的家伙。你可以杀，但你不能侮辱我的师父。你凭什么教他夺命14剑？今天我要你为你的狂妄付出代价！住手！汪大人，这下你彻底完了！火凤大人来了，今天就有了。走，随我迎接火凤大人。火凤大人，我是江东楚家楚启明。滚开！别挡道！哎，您一生气就对了。那边有个叫秦汉的，根本就不把您放在眼里。都说了，玉将军是您的徒弟，他还动手打他，您得替他报仇啊！对，他还说您的夺命14剑是他教的呢。对。对不起，师父，您就忍了。逆徒，给我跪下！火凤大人生气了，连他最心爱的徒弟都打，你就等着挫骨扬灰吧。火凤大人，事情不是这样子的，汉哥他无意挑衅。不是给我跪，是给神主大人跪。神主大人，火凤3剑，神主大人。神主？他怎么会叫他神主？难道秦汉真的是神主吗？不可能的，这怎么可能？神王是我爸，神王殿只有我爸。汉哥，你到底是什么身份？不管我是什么身份，都抵不过我是你的汉子。不是，主上，火凤大人一直在神主旁边，他是不会认错的。哎呦喂，我错过了成为神主岳母的机会呀！不会错的，我爸不会骗我的。神王殿只有我爸，一定是火凤被骗了，一定是他被骗了。啊！我明白了，是因为神主令，神王殿有规矩，持神主令者如神王亲临。火凤一定是看秦汉手中的神主令，所以才想认他为主。神主令，神主大人，你难道真的是教授师尊夺命14剑的神主大人？玉蛟龙，那现在这神主令，你还要抢？卑职不肯，先前冒犯神主之处，还请神主责罚。火凤，你这个徒弟有眼无珠，此罪可免，夺罪不可饶。玉蛟龙，你冒犯真龙，罪无可恕，但神主仁慈，饶你一死，限罚你去边关守禁10年，你可服气？谢神主开恩，卑职这就前往边关，保家卫国，绝无怨言。于将军可是火凤大人唯一的徒弟，都被发配到边疆，可见秦汉在火凤大人心中的地位，那是神一般的存在。刚才可不止玉蛟龙一个人冒犯主神大人，是我把你们一个个揪出来，还是你们自己滚出来？是我等有眼无珠，不识真龙，希望你高抬贵手，放过我们吧。神主大人恕罪，我们也是受人蒙蔽的呀。是啊，神主大人，我们也愿意发配边疆，镇守边关，还请您恩准呐！一群没有骨头的畜生！谁让你们跪下的？都起来，都起来！主上，我们认命吧，他是神主，我们打不过的，我们认命吧。认命？认什么命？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家父楚无极。
家父出击！什么？家父出击！什么？家父出又死又废！放！杀了他！是。你想干什么？你别乱来啊！我爸是神王储击，你动我一下，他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动你怎么了？伙夫，别以为你是神王殿首席护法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。我爸是神王，是你的上司，等他来了，一定要你好看。我的上司只有神主大人一个。他算什么神王？他的神王令是捡的。神王殿，我爸才是主宰。等我爸来了，你们都得死。我之所以来参加这场至尊宴，就是为了收拾楚无极。这场至尊宴已经过去3分钟，这个老东西还不出现，看来是要当着缩头乌龟了。秦汉，你算什么东西啊？楚神王一个眼神就可以让你碎尸万段。好啊，那我就把你眼中的这个大人楚家少爷给废了。神主想让他怎么死？反正楚无极也不在乎他这个私生子，随便你怎么处置，别让他太痛快就好。神主放心，我定让他尝尽苦楚，死不瞑目。父亲救我！父亲救我！本座在此，谁敢伤害我儿？爸，他们欺负我，他们要杀了我，你要帮我报仇啊，爸！你是我儿子，谁敢动你，谁就得死。楚无极，你还敢来？也罢，今天就用你庆祝神主大人回归。4年前我亲手杀了你的神主，如今头七已过多时，别说王者，就连亡魂都回归不了了吧？找个长得像的冒牌货，还想蒙骗本座？死到临头了，还在嘴硬，受死吧！就凭你，还不是我的对手。国父大人，我来助你一臂之力。废物，楚无极受死！杀了你们几个逆贼，天下再没有人和本座为敌了。神王殿彻底归我所属。至尊玉玺到。这圣石怎么还来了？当然是国主派来加封我为护国至尊的。天哪，护国至尊！秦汉，你还真是一如既往的不要脸！你以为你有个神主令就能跟我父亲抢夺护国至尊的身份吗？既然盛世来了，那我就先接受册封，然后再请你门户。你只不过是个阴险毒辣、毫无原则的小人，也配得起护国至尊的称号？本座配不配做这个护国至尊，由盛世来说。敢问盛世要册封何人为护国至尊？国主口谕，护国至尊乃国之重器，不可轻许。只有得到至尊玉玺认可之人，方能担任真正的护国至尊。那怎样才算是得到了至尊玉玺的认可呢？至尊玉玺的材质乃是由龙脉凝聚而成的玉髓精雕而成。若是能被龙脉认可的护国至尊，只需将精气注入到玉玺之内，至尊玉玺自会张起光芒。玉玺彰显的光芒超过1米，就算得到了至尊玉玺和龙脉的认可，才有资格成为护国至尊。我的父亲身为现任神王殿神王，武功超群，当代无双，他一定能够得到至尊玉玺的认可。爸，您快去测试啊！好，那我就先通过测试，册封为护国至尊之后，再来取你性命。你找死！让他去测试，
我之所以留他狗命到今天，就是为了让他在最得意的时候摧毁他的一切，让他在无尽的绝望中死去。大言不惭！2米，这至少有2米。我爸是护国至尊。恭喜神王，贺喜神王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这一次终于没有站错队了。爸，嘿，爸，老爸，这是怎么了？至尊玉玺已经产生了灵智啊！被我激活之后，抗拒我的真气属性，把我给击飞了。那你没事吧？好在我已经练就了8月，没有他来。那这护国至尊，那是神主在世，否则没有人能像我这样激活至尊玉玺，更别提得到至尊玉玺的认可。护国至尊，自然就是我的囊中之物了。哼，被至尊玉玺虐得像条狗一样，还在这狡辩。菜就多练。汉哥，你干嘛？我曾经答应过你，要让你成为护国至尊夫人。我呀，去让至尊玉玺认出你。爸，这废物想去测试，你快拦着他呀！至尊宴上人人皆可测试，谁敢阻拦？我爸已经通过了测试，成为护国至尊是板上钉钉的事实。2位圣使，不要自误啊！你是在威胁我？至尊玉玺的威能，连我都只能靠8叶图来抵挡，除非他是神主归来，否则将被至尊玉玺整成渣。汉哥，我不要当什么护国至尊夫人，我只要你。放心，我会完成对你的承诺。去啊，快去送死去啊！哎呀，不让你去非要去，丢人丢到姥姥家了吧？这至尊玉玺也没什么反应。不对，这秦汉碰到了至尊玉玺，怎么一点事儿都没有？没事儿，至尊玉玺的威能已经潜入他的身体，不出3个数必将灰飞烟灭。1、2，汉哥3。哦，9条神龙，九龙在世，怎么会这样？他难道比楚神王还厉害吗？完了完了，简直就是暂时折现！咱们夏家得罪了暂时折现，彻底完了！不对，他在耍什么鬼花样？2位至尊，他在耍花样，他没有任何光柱，根本不可能通过测试。快宣布，我爸才是护国至尊！怎么会这样？难道他真的是神主？不可能！我明明是亲手杀了他。这护国神主的位置，除了神主秦汉，谁都没资格担任。这不可能，这不公平，有黑幕！黑幕？你可真可笑啊！可笑的是你，你根本不能让至尊玉玺爆发出任何光柱，不知道从哪搞的鬼，整了几条破龙就想蒙混过关。放肆！这是至尊玉玺认主的最高级别，9龙飞天，万事安宁，这是至尊玉玺认神主为主的迹象。你们谁敢不服？参见护国至尊！什么护国至尊？我不服！如今你大胆！本王的胆向来都很大。本尊的东西，你拿不走。参见护国至尊！参见护国至尊！你们！我为至尊，当护国安邦，庇佑万民。你是神主，4年前我已经把你杀掉了，怎么还活着？就凭你这种宵小，也想杀我？既然是神主，我们完了，完了呀，完了呀！你们一个个没有骨头的畜生，这就被秦汉那个废物给吓怕了。他能当上神主，他能当上护国至尊，都是因为神主令。还敢聒噪，找死！
火凤，你且退下，这笔账我要亲自讨要。看见了吗？神王殿首席护法火凤都不是我爸的一合之敌，你们没有活路了，只有站起来，跟我爸一起反抗才有活路。对，楚少说的对，我们没有退路了，只有跟着楚成王，我们才有活命的机会啊！对，我们都起来，赶紧起来！我们一定要团结一致，把这个秦汉给干掉。我们要拥护楚山王为护国至尊，我们才不会被清算啊！建功立业就在今天，给我杀！就凭你们这等蝼蚁，也想跟我作对？我们这么多人，一个个耗都耗死你了，谁先把他给我杀了，我记谁头功。杀！儿子，病虎也是虎，是一群蚂蚁能撼倒的。他的最后一程，由我亲自葬送。在我眼里，你跟其他所有人也是冷僻。4年前可以杀你，今天照样可以。汉哥，神主令给你。面对我爸愤怒的进攻下，这次死定了。4年过去了，你还是没有长进。我让你看看，到底有没有长进。这怎么可能啊！秦汉没有神主令，我爸怎么可能会输？这不可能！看完了，确实没有丝毫进步。你不仅没受伤，你的实力已经突破了天人境。就你那点邪门歪道的手段，就想跟我抗衡？你太卑鄙了！颠倒黑白的话咽到肚子里，到地下跟阎王老子说去吧。秦汉，你真以为把我拿捏住了吗？我楚无极做事向来都是两手准备。龙王，现在你不会觉得我们哥几个开的价格够高了吧？废话少说，先帮我干掉他，否则一切都是空谈。神主，好久不见，看到我们几个是不是很意外？你们4个鼠辈，5年前我是不是告诉过你们，汉武大夏境内杀无赦？这么快就忘了？哈哈哈哈哈！5年前，你我贸然境巅峰，如今我都已经突破到了5道极境的天人境，有点同境界。 5个天人境，让你一个重伤楚玉的天人境，秦三，你想好怎么死了吗？无极到底给了你们什么，让你们冒着生命危险来大夏跟我作对？你们少跟他废话，给我加1倍的筹码，杀了秦汉，北疆18州的10万里疆域，我做主，划分给你们，快动手！真该死啊！秦三。 为了北疆的万里沃土，麻烦你去死吧！既然你们想死，我就成全你们！楚无极，你还在那里愣着干什么？你不想秦汉死了吗？快动手！ 这就来了。汉哥，这死活的东西！ 那就一起死吧！秦汉，我已经将霸业图完全炼化，今天就算你是3头6臂，也难逃一死。好好的神器在你手中变成如此歪门邪道，罢了，霸业图可以毁了。想毁掉3大至宝之一霸业图，你也配？剑来！ 任你有百般手段，千般万化，万般神通，
一剑整治。八叶图，我的八叶图，秦汉，我要杀了你！你该想想自己的遗言了。你已经吞噬了4大邪神，功力已经到了天人境顶峰，和你是同样的，在这给我装什么蒜？为什么我们都是天人境顶峰？巅峰和巅峰亦有差别，你是天人境巅峰没错，而我是因为武道界的最高称号，是天人境巅峰。施主大人，施主大人，您饶命啊！这不关我们的事儿，都是那楚神王，不，都是主姬他逼我们的呀，这是。至尊大人，真的不关我们的事啊，都是楚姬他们父子，他们挑拨离间的，都怪他们呢。对，施主饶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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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这个狗东西，没人来救你，该死在我手里了。救世主，高抬贵手！高抬贵手，你想的真多。火凤，把他给我带下去。宰了！我不要！我好恨啊！我好恨啊！自己亲手把神主夫人的位置让给了这个贱人，让给了我的亲妹妹。你也是贱人，你们都是贱人！小汉，怎么说？知情的，你叫我一声妈，咱们也是一家人啊！你千万别杀我们啊！你们母女两个狼心狗肺，罪恶多端，但是我看在我夫人夏之情的面子上，免去你们死罪，把你们打入无间炼狱，终身改造。老婆，我可没骗你，我把至尊夫人的位置给你要回来了。